友邦嘅投資策略。友邦保險集團屹立亞洲超過100年，實力雄厚，係擁有亞太區最具規模嘅專業投資團隊之一。我哋嘅投資專家超過600名，平均擁有12年投資經驗。友邦香港及澳門作為集團投資團隊嘅一部分，不但擁有豐富嘅投資資源，更有住前瞻性嘅投資理念及穩健嘅投資策略。面對不同嘅投資環境，我哋會透過多樣化資產組合嚟分散風險，達至可持續嘅長遠投資回報。其中，增長型資產投資策略優勢尤為顯著。我哋唔單止集團實力雄厚，擁有專業投資團隊，更與全球頂級資產管理人合作，並實施專業嘅監督，以保持多樣化嘅資產管理人組合，令我哋有能力把握環球投資機會，致力幫助客戶實現不同理財目標，實踐健康長久好生活。